从业人也是高雄的一个技师，然后他就跟我们讲说那个啊 P 啦什么的那一家店就根本就是我有朋友在那边做过，他们也是有在提供这方面的服务，所以就觉得啊谎言的世界里出现了更大的谎言这种感觉，然后就觉得到底我们应该相信什么，所以我就觉得并不是说第二个人的话我们就一定相信，老板的话我们就一定不信，就是我们就觉得在这个行业里面还是同志圈里面，我觉得不管是怎么说，他们也有人跟我反映，就是说已经什么谎言什么之类的已经够多了，为什么还要有这种，就是在我们一个单纯的小组调查里面就会跟我们讲出两派完全不同的结论。我觉得作为老板嘛，他肯定是有他背后那个作为营业者的一个原因，想要宣传他们一种特立独行独树一帜的，在这个按摩圈子里面如此在他眼里也是很混乱的一个圈子里面，他们的这个特立独行的一种营销方式他才这么说的，还是那个营业那个我们采访的那个按摩的技师，他是为了自己的某种利益，还是某种关系，然后好，我们再进入下一个问题，就是按摩是如何扮演他们的角色。进入该行业的原因呢有很多，其中又包括经济原因、自身兴趣及学术研究。其中经济原因大家很好理解，就是为了钱嘛。其中但是我们就很有兴趣的是这个自身原因，这个自身兴趣这个问题，因为受访者对我们讲说，同志圈本身就有约炮文化，然后这种约炮文化呢，就是大家都觉得既能约到炮，摸到别的男人，在生理上得到爽快感，而且还有拿到钱，何乐而不为？他说何乐而不为这个字词我记得特别清楚，他就说何乐而不为。然后我就觉得那个，而且第二个原因是因为他们要那个就是 social 嘛，社交的一个平台，因为他们在同事圈里很小的一个圈子，然后他们想为了接触新的人接触新的事，就会那个和这个按摩也给他们提供了一个很好的平台。然后第二个点就是技师与客人的接触，我从我们了解大部分都是通过老板和客人之间，也就是说当客人想去找技师的时候，他们不会就直接去打电话给技师，而是通过老板，不管是什么样的联系都会通过老板来联系，哪怕是比方说技师到了楼下有一种是出差的方式，就是技师到了宾馆的楼下或者是客人的房间那个地方，然后他要找那个客人的时候也不是通过那个饭店或者是什么样的打给那个客人，而是直接那个打给老板，然后再用老板那个联系客人，是以这样的方式来那个与客人的那个与师傅接触。然后这样的是有两个原因，一是保护双方的隐私，二是那个一是保护双方的隐私，二是防止师傅私自联系客人，因为他怕客人跑了嘛。师傅联系到师傅之后，然后他们就私下接客，然后把钱整个就给师傅，而不用和老板五分的话，那样的话老板就损失很大。然后第三个方面就是压力方面，同志按摩师有大概这五个压力，我把归纳为就经济压力和劳资关系。其实经济压力和劳资关系并没有很严重，因为很多的技师在我们了解到他们就是有自己的工作，把这个当成一个副业来经营。然后劳资关系就是为了，你知道老板就是为了想和那个让师傅多给他赚钱，一般都会和师傅保持不错的关系，有的还会就是周末请他们去唱歌啊、看电影啊之类的，一种半朋友半老板的关系。第二个是社交和家庭来自的压力。社交方面和家庭方面就是他们大部分都不会跟那个师傅们都不会跟那个朋友啊或者是家里人承认他们说自己在从事某种行这个同志按摩这个行业。大部分家里人呢都会不知道，朋友的话就会说我是在从事服务行业，就没有把你的那个工作说得很清。第三个方面就是阶级方面的压力，比方说我们采访到的一个人就是有研究生学历的一个按摩技师，他就是自己觉得就是说自己已经是研究生了，然后没有去按照社会以及家里人对他的期待，就是比方说研究生了我就有一个体面的工作，就是觉得不应该和这个行业有什么样的瓜葛，因为他觉得就这个行业就是在他研究生这种已经步入到中产阶级的一个档次上面再去
到下面的一个档次。就像我们说，我们中山大学学生已经毕业了，然后出去捡垃圾，或者是收垃圾，或者是去扫大街，就这种感觉。就觉得应该是不符合他们社会上以及他们家庭上对他的期待，而且，所以不符合期待之后，他就会被那个分类，造成他的一种阶级上的压力。我觉得这个阶级上的压力不光是他那个自己给自己的，而更重要的是社会整体给他来的这个压力。第三就是最后就是顾客到底寻求来这儿寻求些什么？我们有一个例子，就是讲60%去那个同志按摩店消费的客人都是结了婚的已婚男士。虽然那个数据大概不是很确切，大概但是也就是确实有这样一个现象，因为社会上对他的社会上对同志们的那个歧视或者是压力，把他们变成了一个隐形的群体。而且我们就得到非常 shock 的一个就是讯息，就是说那同志结婚了，他们怎么进行就是做爱啊，或者是就是跟那个妻子应该怎么样这个呢？然后就会说现在几分钟，时间到了，请下台。报告为什么会报告成没有好好的彩排呢？为什么没好好彩排？既然报告没有讲完呢，考试时间会让你延长吗？您这个有好的主题，有好的资料，但是却没有好的报告过程。同学，我们是不是有再三提醒各位15分钟报告完？各位有没有彩排 ？OK， 来。您回答您的问题是。这个报告其实刚开始讲非常有趣，可是讲的太多，跟主题不是那么相关。也就是说，报告人家15分钟是要你精准的去报告，精准听得懂这两个字吧？精准就15分钟，你就15分钟，重点在哪里，你就要把它讲出来，不要再去扯一些跟其他东西没有关系的。虽然有趣，但是跟主题没关，千万不要放进来。好，一个研究这个基本概念，我们在做一个研究的时候，基本上是研究一个问题，只做一个问题研究。这边四个问题都很有趣，可是这是一整份报告，你这四个问题是必须去回答一个更大的一个大问题是什么，知道意思吗？所以一个研究只处理一个问题，一个报告只处理一个问题。刚才第五组报告是不是只处理一个问题？是不是就只问一个问题而已？所以您这个整个的大问题是要问什么问题？这个题目哪里？翻到题目是什么？这个是问题意识。什么叫问题意识？问题它就是一个问号的形式出现。那这个不是一个问号。我们说问题意识，说我们发现这个这是一个有趣的问题，这是一个重要的问题，我们试着要去解答它。所以你在考试题目的时候，所有的考试题目都是不是都用问号来出现的？选择的题目问答题是不是都用问号的方式出现的？好，一样的做研究，所以问题意识就是你要写一个问题出来，然后你把答案告诉我们，知道意思了吗？同学，这是基本的训练哈，跟做实验，跟你们在自然科学里面做实验是一模一样的。也就是说，我想知道说，哎，这个例子存不存在？我用一些方法去证明它，哦，原来有这个例子的存在，用一些方法。下一页，这边比较像研究动机啊，你对这个性很好奇，所以我想去研究它的性。好，再下一页。那问题意识通常是这样子，
你问题意识出来之后，立刻告诉人家答案是什么。所以你们答案在哪里？第一个，等等等等，先不要先不要，你现在直接告诉我，他是不是性工作者？是还是不是？是还是不是？他是不是？好，那为什么这行业？这听起来不太像，是为什么出现这个行业？那就有需求啊，一个答案就是有需求啊。然后呢，有需求，然后呢，有需求就出现这个行业了。那自古以来就有啊，不是吗？自古以来就有同志，就有同性恋，不是吗？以前一定会有按摩啊。好，可以再回到刚才第三个问题，社会对关个人的看法是什么？答案是，是什么？我们对他想象。好，那就把那个 PowerPoint 来放出来。这个你一开始你是把它放在第一页，这是研究动机。那你们去访谈之后，发现社会有没有社会对他的看法是什么，或者是内部的看法呢？内部看法在哪里？好，我的意思是说，同学，你们问题意识列出来之后，跟着把答案写出来，你才不会忘记你问了什么问题。这是一个报告上的技巧。还有写作上技巧，听到没有？你的问题有了，你立刻下面写答案，你才不会忘记说我原来问了这个问题，后来发现哎，根本没有回答到这个问题，知道意思吗？好，所以在下面第四个，顾客到底来寻求什么？啊，这个你刚才有讲了，寻求什么？情感上的慰藉。好 ，OK， 好，这个答案。可是四个问题扯在一起，要讲一个更大的什么问题？这个不是问题，用问号的形式来回答我。可是那我要问题啊，性在同志按摩里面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好，那假如是这样子的话，你答案是什么？不是全部的，扮演什么角色？那你要告诉我们，假如你要问这个问题，性在同志按摩里扮演什么角色的话，那你要告诉我们，在按摩里面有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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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东西，那性在这里面只是其中一环，那这一环是关键还不是关键？确定不是关键吗？那为什么不找一般人去按摩就好了？那个是谁说的？访谈的谁？那个按摩师。按摩师哈，您那个像说刚才那第五组，他就把受访者通通列出来了。您这里有列吗？对啊，你要把它列出来啊。新人，是你受访者，男的，那就是哪几岁？他的角色列出来，我们才知道说我原来是怎么样，好不好？好，其实你这个部分很有趣，还有很多故事可以讲，但是对不起，你没有彩排，把这个好好的一道菜煮成这个样子，非常可惜。你们回去，你们可以延后两个礼拜交书面报告，没问题。但是，请把问题意识理清楚，好不好？一篇文章最重要、最关键就是问题意识。OK， 好，讲没问题，谢谢他们，鼓掌一下，谢谢他们。我们休息十分钟，我们35分开始，35分钟。下一组要报告，请上台。
Thank you.
这是一个过程，这是一个过程。你们从高中没有这个经验，
也不知道怎么做一个报告，到现在大学要开始学习怎样去做一个好的一个研究跟报告。这个在国外像丹麦的同学他们从小学就开始做了，那可是我们一直要到大学，你看高中以前就开始背课本，背课本从没有亲手亲自的去做一些实验，做一些动手访谈这些事情，所以这过程都还是很深色，没有关系，反正这个都是学习过程。老师刚才电影们只是要让你们知道说，哎，其实有一些部分可以再改进的，那这个部分有一些程序，有一些 mega 注意一下， mega 听得懂吗？啊，对对对，有一些 mega 中文怎么讲？啊，对对，有一些窍门，对对对，窍门那些东西要注意一下。所以像刚才跟第六组是不是讲说你们的问题之后要接着要给答案，就是为了不要忘记自己问的问题，是在那个地方的。第八组同学，你们那两个同学我不绝对不给他分数了，现在已经七点，已经37分了，我刚才不是说35分就开始了吗？你们上来，通通要上来。怎么可能说同学报告自己坐在底下不上台露脸，让大家看一下你的贡献呢？对不对？所以报告要全部上来，知道吗？大家知道说这全组的同学一起做的事情，不是只有在报告的同学的事情。好，我们鼓掌，请第八组报告。那我们今天报告是跟真人人际网络的转变。然后我们是第八组，然后我们组员还有指导教授陶主教。那首先我们先复习一下什么是犯罪行为呢？行为本身没有对错，然后是透过社会人为建构的法律，然后当行为抵触了法律之后就有犯罪行为。然后跟真人就是抵触了这项法律，然后对这个社会结构失去了共享性，然后被排挤到监狱系统里面，然后他们再度回到社会结构的人，就是简而言之就是被关过的人。那我问题是为什么我们好奇跟真人的人际网络呢？第一点就是他们在结构转移的时候，当他们进入监狱结构的时候，长期的监禁会切断他们对社会的联系，然后也会让他们失去原本社会角色与位置下分配的权利与资源。然后他们重新回到社会结构的时候，他们如何面对这样的失去？第二个是报道因素，就是许多报道指出，就是很多例子，就是不良的同侪会容易使人有犯罪行为。那我们就也发现他这边人际网络的关系是如何影响犯罪。然后第三点就是说，他们从监狱体制回来之后呢，他们是如何与社会互动的，以及社会如何看待他们，如何对待他们，他们也会如何对待社会，然后这是一个互动关系。然后我们研究方向是，我们研究对象有就是在意大利餐厅工作的跟着，然后5个人，然后全都是吸毒犯。然后我们发现他们在人际关系不同结构之中转移有异有同，就是不管是别人对他们还是他们对自己都有异同。那我们要比较其中异同，然后并归纳。那我们看来到天野分析。在天野分析这里，然后我们可以分成三个部分来讨论。第一个是社会观感，第二个就是对人际关系改变之应对，然后第三个就是宗教。然后在社会观感这里，我们也还是可以分成三个部分再继续讨论。第一个是朋友，第二个就是职场，第三个就是社会。然后在朋友这里，因为我们从那个受访者的资料那个分析出来说，他们都是大多是从小被朋友怂恿，然后去吸毒，然后所以才进监狱。那之所以会这样，就是因为在朋友这个团体里面，他们有一个共同的价值观，然后因为这个共同的价值观，他会引导他们去做出一些共同的行为，就像吸毒。然后像在接下来是职场，职场是一个很开放的地方，
它就像一个舞台一样，它可以让不同背景，然后是不同阶级的人，在同一个地方一起工作，一起互动。然后，可是更生人在一开始就处于一个劣势，因为他们背上了这个更生人这个标签，跟更生人这个标签，所以会在职场上，可能会在职场上遇到一些比较不平等的对待。然后，但是这是我们受访者里面，他们在出狱之后也通常有从事一些别的工作，可是他们最后都回来这个义大这个餐厅工作，就是因为他们现在的环境周遭都是跟他们同样性质的更生人，他们会觉得比较安心。可是这也造成他们难以转换跑道，跟那些比较一般的人一起工作的机会。然后在社会这一块，就是社会大众对于更生人这名词通常都是抱持着负面或是不好的评价。然后所以更生人为了要生存下去嘛，他们就会被动的接受这个，为了顺应社会的期待，他们要以符合顺应社会潮流为主，然后就会他们会被动的接受这社会的改造。可是在我们受访者当中还有一些是他们认为他们以身为更生人为荣，他们认为更生人这名词它是一个荣耀的冠名，他们很乐观并且以正面的想法去面对这个社会，然后他们是以主动并且积极的态度来顺应这个社会，不是被动的被社会改造。然后接下来就是介绍他们人际关系改变之因。对，好，然后就是在前面我们报告有讲到说，更生人就是不管是在职场或是交友还是社会上，都会被贴上一些标签或是压迫。那因为受到这些不平等的对待，他们自己就是在面对人际关系改变时，就是有发展出应对的方法。那我们这里讲的人际关系是指，就是吸毒前认识的朋友，然后吸毒时认识的人，跟你在坐牢的时候认识的狱友。然后在访问过程中，我们发现就是经过坐牢以后，他们就是对自己产生了很多不一样的想法，然后看事情的角度跟观念也跟以前不太一样。然后就是透过访问，然后我们从交友方面来看，我们统整出三个比较不同的方向，然后来比较说他们在面对人际关系改变时所运用的应对方法有哪些。第一个是就是面对人或事情态度比较随遇而安，然后比较不会在意别人的看法，不会在意别人怎么想你或看你。然后第二个是就是对于事情无感，态度比较极端封闭，就是比较沉默寡言，然后也不愿意表达自己的感受。最后一个比较特别是拥有宗教热忱，就是他们会用传教的方法来跟你交朋友。好，接下来我们会细讲这三个部分。那个第一个部分是态度随遇而安，比较不在意别人的看法。然后这个看法跟大多数人是比较类似。然后对于朋友这个方面呢，他们只是想要过不一样的生活，但对于交友的方面，他们其实都十分有诚意。然后他们会把自己是更生人这个身份说出来，其实已经是他们对于交友这方面是最大的诚恳。然后在社会大众而言，他们可能会有两种结果。第一种结果是接纳，就像我们上面看到，他说我从来不介意机会人家知道我曾经被关过。然后看这个最下面这边，这整个楼层认识我的人都知道我曾经是吸毒的。他们就是可以让大家重新，他们会被大家重新所接受，然后也会跟他们交朋友。那另外一个方面可能就是因为态度比较保守，然后对更生人的态度也比较保留。可是但对更生人而言都是让他们觉得无妨，你不跟我做朋友也是没有关系的。然后第二个方面是对事无感，然后就是跟上一个是相反的情况。然后他们是没有特别的想法，然后去表达，然后他们好像是完全独立在另外一个体系之下。然后虽然看起来是独立，但是却会让我们感觉到一种令人难以亲近的感觉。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主持人，他说除非他们问他才会说出他自己是更生人这个身份。然后他说他对更生人这个身份也是没有很在意。那这个像我们受访的这位更生人，他也说他在我们访谈之中，他的态度其实也是没有说很好。比如说我们问了很多很多问题，他可能都是几个字，然后几句话就带过这样子。
然后第三个是比较特别，就是他拥有宗教热忱，然后以传教为交友方式。因为我们访问的这些更生人，他们几乎全部都是因为宗教的关系，然后把他们有吸毒或是坏习惯全部改掉，所以说他们会感觉到自己有那种重生的机会，然后以全新的这个面貌去生存，现在在生存这个体系。但是可能没有被，虽然没有被全部人所接受，但是大家都能够用一种肯定的态度去对待他们，而且他们基于一种感恩的态度，想大家认识这个基督教，然后并且他们会以自身的经验作为佐证，然后也可以找到志同道合的伙伴。然后你们会看一下这个组织稿，他说如果宗教信仰的话，我会很乐意去分享，这就是表示他们想要分享这种心情。而且在我们访谈过程中，他甚至会邀请我们去他们的教会，然后去看看他们的环境，然后他也会给我们一些看法。然后以下就是延续着这个宗教，然后以宗教这个主题，我交给下一位同学。然后接下来是宗教这个部分，在这次我们田野访问中，我们的受访者都是有宗教信仰，而且都是基督教。信仰对于他们的影响，我们主要整理为两部分，然后是环境和价值观。首先是环境的部分，受访者经由以下两种方式去接触到这个宗教。第一个是透过在狱中的课程，第二个是为了寻求工作机会或者是戒毒的管道，然后联络到更生保护会，接触到晨曦会这个宗教组织。受访者认为，相较于我们传统的宗教，基督教给了他们一种归属感，透过团契、礼拜、晨曦会这类的组织，然后这提供了更生人一个较健康的人际关系网络，是让他们不被社会边缘化，而且可以防止他们重回以前的交友圈。接下来是价值观的部分，价值观的改变主要在于他们对他人的目光和现在自己工作的看法。在接触信仰之后，受访者他们表示，他们已经比较不在意他们社会或者是外界给他的看法，而且比较愿意去面对自己以前的错误，然后也可以对自己以前的错误而侃侃而谈，而且有坚定的意志力去脚踏实地的去做他们现在的工作。就算是从事现在社会比较低层，例如洗碗、摆盘之类收入比较低的工作，他们也能不会去在意他的眼光，然后去专心的过自己的生活。然后接下来是结论的部分。更生人在面对外界的有色眼光以及标签化时，给我们上述三种对应的方式。而他们的共同点是，都会与从前的人际网络做切割，然后这可以避免他们在进入以前的吸毒的那些交友圈里面。好，以上是我们报告，谢谢大家。回到你们那个问题意识那一张 PowerPoint， 同学们注意到，我问你们的问题意识。为何好奇更生人的人际网络？这是问题意识吗？是更生人在面临人际关系网络转变的时候的应对方式。对，应对方式。好，对，那应对方式您答案是有三个，对不对？三个。好，应对方式，那这个只是一个现象的描述啊，听得懂意思吗？你只描述说我看到有三种应对方式，这个只是分类。那我可以说 我要了解一下第八组有多少的男生跟女生，答案是五个男生两个女生。然后呢，就是我们看到这三类的，好，这三种类型的，然后呢，那要告诉我们什么？你们的最后结论是什么？
最后那一页 PowerPoint， 那个最后那一页 PowerPoint。最后你的结论是这个，这个结论是什么？他透过分割过往的人际网络跟环境，避免自身再度进入监狱跟犯罪结构，这是你的结论。啊，这结论怎么来的？依他们对话，那跟上面这三个有什么关系？他们上面是就是面临现在的新的交友圈，然后他们的面对方式。对，啊，跟下面这个关系是什么？我是说，这前面这三个跟下面这一句话的关系是什么？就他们这三个方式是他们现在新的人际网络，他们如何经营的嘛？对。那当你有新的人际网络的时候，你尽量会排挤掉过往的。那另外谈谈他们如何去跟过去的分割？就他们会在那个像是类似晨曦会嘛，就是一个环境。那可是他们那个在那个环境之下，自然就会跟那些人分割。对啊，我知道，这我知道。你进入那晨曦会，就会跟其他人分割。那跟其他人分割，跟上面这个他的做法，这三个的关系是什么？你的诉求是什么？什么？你的诉求是什么？就是你想要问的是什么？我要问的是说，你讲了很多这三个分类，说我用这个方式来对待别人怎么看，跟下面说他怎么去分割的关系是什么？像比如像这个好了，对事情无感，态度极端封闭，或者说我宗教热诚传教，那跟他分割过去的人际网络的关系是什么？你讲的这个类别很有趣，可是讲这类别的目的是什么？是为了要证明一个事情，对不对？证明什么事？证明说，你看他做这些事情，就是目的就是要跟过去的人际网络做分割，这样子他们才能够继续往前走。可是前面你这个跟这个好像，哎，这个答案怎么出来的？完全不知道。您可能有这个想法，而且这是很好的一个论点，但是你前面的论点跟后面的论点没有关系啊。要么你就这个论点就不要，你讲这三个分类，那这三个分类有没有什么共通性？有没有共通性？要不然我可能在做第四种啊，第五种啊，可能有好几种不同的对应模式啊。那你告诉我，这三种对应模式有没有一个共通的模式？或什么因素造成了他们三个人的模式会不一样？听懂我意思吗？好，这个都是不要以为社会学就是背一背哈，跟你高中念社会学念什么公民啊地理背一背就好，它是需要逻辑推理的，这个逻辑之间关系要非常密切，所以讲这个事情跟想下面事情要有关系的。要么你就把它拿掉，你去讲说那这三个为什么会不一样，为什么有的人就会很封闭，有些人就会积极去传教，有些人就禁菜了，都可以的。那就是针对那三个，看你们，看你们要针对这三个来讲，还是要三个忘记他，你去找他们为什么，他们如何去分割，不然就是要找其中的连接，就对。对对，或找这两个之间的连接，知道意思吗？好，所以啊，这个都训练过程，都训练过程。同学，你们这个部分哦，还有我看一下这个问题，啊，你讲的那社会观感那个部分，完全不知道你在讲什么。那一页社会观感那一页，看一下。下一页，社会观感是指朋友的观感，职场同事的观感跟社会的观感吗？是这个意思吗？三个区域对更生人的想象。的想象，那这个资料的想象说他朋友，所以其实应该是说不同圈子的人对于更生人的看法的看法还是想象？的看法都有，就是看法跟想象不一样。想象是说我从没有接触过，我想
看法是我接触过我对他的看法、哦、是哪一种看法所以说接触过，那你要不要改成不要写社会观点，你就写不同圈子的人对灯饰人的看法是什么、嗯、那社会上的人，可是社会上的人他可能没有对灯饰人 有接触过，他是刻板印象而已。好，你再回去调整一下，再回去调整一下。好 ，OK。那至少他们报告的时候，有一些访谈资料有出来，对不对？比如像下一页，再往下一页，再下一页。好，比如像这个，好，它上面就是随遇而安，它是从访谈资料出来的。刚才第六组几乎没有访谈资料出现，对不对？你们都没有列上人家讲什么话出来，来告诉我，哦，我这里是有资料。来证明的，我的说法是正确的，这个很重要，就是访谈资料跟那个我们的结论之间是要有连结的，好不好 ？OK， 好，鼓掌，谢谢他们第八组。来，接下来第十一组，十一组同学在哪里？好 ，OK， 来，同学鼓掌一下，第十一组报告。身心障碍者他们想要搭乘的时候，那你们会不会想到说这些交通设施的设置是不是对他们有不友善，或者是你们就是很理所当然的认为说这些我们认为很方便的大众运输工具其实有为他们带来应有的便利性呢？大家不妨可以想想看，然后这些问题是跟我们等一下要探讨的主题有很大的关联。那像现在图片这些设施，像我们一开始我们一般人都会认为说这些是很正常很方便的一些设备，但是实际上对于身心障碍者来说好像不是这么一回事。那我们这次报告的研究动机是因为我们组内有一位行动不便的同学，那平常跟他出去吃饭或是逛街的时候常常会遇到很多的不方便，例如说像会有栏杆就是会挡在通道之中，那其实我们一般人会觉得没什么，但是对于轮椅使用者来说的话，这样子会造成他们移动上面很大的不方便。那或者是街道上面会有很多的不平坦，以及像人行道跟马路之间会有高低起伏，那我们一般人只要就是一步跨上去就好了，
就觉得没什么。但是对于身心障碍者来说，其实是有很大的不方便，他们必须要绕路去寻找一个可以让轮椅上去的斜坡。那其实这是需要花费很多时间，然后对身心障碍者来说，其实会有很大的不便。那就是现在大家可以想想看刚刚的问题，就是其实我们一开始我们在设置这些大众交通运输工具或是无障碍设施的时候，都是以我们一般人的观点来设计的，那我们就没有想到说会不会对身心障碍者他们在这样的环境中带来什么样的不便利。那我们在进入探讨无障碍设施这一题之前，我们一般人都会觉得说无障碍设施的存在好像就是一个贴心的设备，但是实际上对于身心障碍者而言呢，举例来讲，就是像是我们学校里面设有很多的身心障碍厕所嘛，那身心障碍厕所它贴了这个标志之后，我们一般人都会觉得说好像是一个为身心障碍者带来很大便利性的设备，但是实际上去使用的时候就会发现说，身心障碍者他们在使用部分厕所，其实他们轮椅是没有办法进去那些厕所里面的，因为空间不足，那他们就必须要下轮椅之后才可以进去使用。那这样子的设置真的有比较贴心吗？那因此就带到了我们问题的核心，我们就是主要是想要探讨说身心障碍者他们在使用无障碍交通工具的经验，那再来探讨他们跟社会的关系为何。因此我们得出了两项结论，第一点结论就是说，表面上或是生理上面一些障碍，例如说损伤或者是身体功能上面的差异，其实并不造成他们真正的障碍，真正的障碍是受到社会如何看待他们所影响的。例如说他们在搭乘交通运输工具的时候，其实会需要花费比较多的时间，或者是需要司机以及社会大众从旁协助，那我们可能就会因此就会觉得说，大家就会觉得身心障碍者他们在搭乘无障碍工具无障碍交通设施的时候，好像就会需要麻烦到社会，那因此就会觉得他们就是会变成他们在社会上生活的一些障碍。那第二点是说，在社会结构的不平衡之下，其实一般人并没有做什么事情就可以获得比较多的社会资源，而身心障碍者他们的权利却在无形中受到了挤压。例如说公车的话，我们一般人等公车只要能大概10或15分钟就可以搭到我们想要搭乘的公车，但是就我们的访谈者他们有反映说，他们的等待公车班距很长，因为接受过无障碍公车训练的司机比较少，或者是低体盘公车的数量也很少，所以就会拉长了他们等待公车的班距。那这样子的话就会变成身心障碍者他们得到的公车资源或者是社会资源就在无形中受到了挤压。好，那以下是我们就是这次报告的推论，然后分成三个面向。那第一个是社会价值，那社会价值其中我们要探讨就是说一般人对身障者就是身心障碍者的看法。那第二个是结构性压迫，那结构性压迫是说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就是到底做了哪些事情无形的去挤压到身心障碍者的空间。那最后是标签理论，那标签理论是说到底是什么原因会让身心障碍者在这个社会中处在不平等的位置。那以下是我们四位报告中的受访者。好，那社会价值的部分就是现今搭乘的交通各种交通工具，其实我们在设计之初或是就是在推出的时候，其实我们没有期待去那身心障碍者会搭乘。像火车这个东西，在一开始的时候，其实在社会上具有一定地位的人去做搭乘的，所以我们大部分设计交通工具的时候，都是用一般人的观点去做设计，然后我们认为这些交通工具是便利的。可是最后，我们的社会价值是以多数人为利益为原则，然后我们在政策施行呢，都以大多数人的观点为观点，所以我们无形中其实就牺牲掉了身心障碍者的权益。然后我们现在看一段影片，数百台大型车盖的坐轮椅，目前台中市大约有40%的车辆已经更换为低里程公车，主要配置在医疗路线居多。
虽然驾驶员必须花费较多时间为身障乘客提供服务，不过只要听到一声谢谢，或者是看到熟悉的乘客恢复健康，这群司机大哥就觉得十分值得。记者洪家宏台中报道。就其实大家在刚的台访里面可以看到，就是最后他们会说驾驶员会用耐心以待对这些身心障碍者，可是这些那个媒体或新闻去给予我们，就是给予这些东西正面的诠释，并不代表说真实的事情就是这样发生的。而且他传达给观众是说法是说，第一排的公车实际上会解决身障者的不便利，而实际上像我们刚演的小短剧里面，其实就是我们自己实际搭乘的经验，就是我们虽然说那个刚的演的东西是有点夸张，可是在里面是我们真的有发生过。就是我们自己扮演身心障碍者，然后我们实际搭乘的时候被遭到拒载的对待，然后是就是上车之后，就是即使上车之后，那个旁人眼光也给我很多不友，就是感觉不太友善的眼光。然后就是事成经验就是这样子，而且在我们受就是访谈的过程当中，受访者也有提到说，其实他们搭乘这些第一排公司的意愿都不高，原因是因为。就是因为会发生像拒载这种原因，而这种原因是，就是发生拒载这种原因是因为说，司机可能觉得在你身上的花费时间会很长，然后变得说我要牺牲。